Hello， 姐妹们，今天我们来吃一个提拉米苏。我买的其实不是这个样子的，没想到它过来吃的是这个样子。现在尝一尝它的味道，看一下翻车不翻。哎，这味道真好吃。哇！千万不要被它的外表丑陋的外表所蒙蔽，是真的好吃。千万不要去吸，不然它可能会被呛到。它上面就好像那个奶茶冻一样。麻辣烫，姐妹们，这个麻辣烫可真是香到心坎里了。它这个麻辣烫一份的量真的超级足。上面一坨坨麻酱，糊嘴的那种感觉。在麻辣烫店里我都没吃到过这么好吃的。